在中国几千年的文化传承中，书画艺术是最具中国传统文化特色的艺术表现形式之一，而水墨更是不可忽视的构成元素。把水墨作为一种艺术元素提炼出来，运用于现代艺术，应该说极具欣赏力。中国画创作讲究的是空间、气韵和境界的虚实相生，这也正是中国传统的哲学思想在绘画中的诉求。今天有这样一位来自中国的画家郭鹏先生，为大家带来了一场名曰《墨雨》的新水墨画展。他抛开了自然事物真实形态的束缚，崇尚写意即兴的创作理念，是郭鹏先生表达个人生活体验与感悟的通道。我们静静欣赏每一幅画的同时，你会感受到郭鹏先生独特的绘画语言，其讲究于线条的流动变化，以及墨色的干、湿、浓、淡。他在传统的水墨写意画与现代抽象艺术两者对于黑白两极色彩的合理运用，虚实空间的正确表达，具有自己的艺术水墨语言，值得我们细细品味。接下来有请韵美术馆创始人饶韵芝女士致辞。尊敬的各位来宾，各位艺术界同道，先生女士们，大家好。首先我代表韵美术馆感谢大家长期以来对韵美术馆的支持和关注。韵美术馆的成立宗旨是在促进印尼多元艺术文化交流，开拓印尼文化国际视野，推广中国书法水墨艺术和促进人文交流。今天是墨雨郭鹏水墨艺术个人展的开幕，让我简单介绍一下艺术家郭鹏。我们认识已经十几年了，他出生于中国专业美术学院毕业，他是一位生活工作于印尼的艺术家，他具备扎实的书法和绘画根基，住在印尼16年的生活经历，使得他对传统笔墨语言有了新的领悟。他的艺术观念受到印尼和东南亚多元审美的影响。不久前，郭鹏辞去了教学职业，专心从事绘画之际，刚好疫情这一年多的日子，郭鹏和美术馆的互动非常频繁，才有了这个展览的构思。经过美术馆和郭鹏一年多的准备，今天他的个人展终于能成功的呈现给大家了。展览分三个层面，三楼的作品是展示他的传统绘画，二楼的作品是由传统转向当代的过渡，一系列展现个人绘画语言的后现代作品。一楼的作品是现代水墨，抽象新探索。此次展览策展人是新加坡资深的林宝德博士，特别感谢林博士对郭鹏创作的背景、形式探索与认知、创作形式语言的构建、创作形式的展望，有很详细的分析。墨雨郭鹏水墨艺术个人展为期一个月，请各位来宾
分享给对中国水墨画有兴趣的亲朋好友。也请先登录印美术馆网页预定参观的时段。最后，请大家亲身感受中国水墨画的风采。祝愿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谢谢。感谢饶韵芝女士为印尼广大美术爱好者提供了更多的欣赏渠道，得以让我们认识到一个崭新的水墨艺术领域。现在有请来自新加坡南洋美术学院，也是本次画展的策展人 Dr. Lim 林宝德博士致辞。大家好，今天非常高兴能够和大家一起分享郭鹏绘画创作的心路历程。郭鹏来自中国，在中国接受传统的美术教育，但这美术教育非常重要，因为它孕育了郭鹏绘画创作的重要基础。在绘画、书法、文学的重要基础，孕育了郭鹏在绘画创作的重要绘画语言。这绘画语言是东方绘画语言，是中国当代美术发展的形式。从上个世纪中国美学的研究，到今天当代中国美术的发展，都和5000年中国的文化息息相关。所以这美术的绘画语言从小就在郭鹏的心里。当郭鹏来到东南亚，来到南洋，来到雅加达，他把他心中的绘画语言带到了印度尼西亚。印度尼西亚的多元文化，热带情调，民族性和充满古文化的南洋风格，对郭鹏绘画语言的影响非常大。在本身的文化，在西方的美学基础，在东南亚的传统，东南亚的形象，东南亚的生活，更进一步融合了郭鹏在绘画创作的重要语言形式。那么这个语言表现在水墨绘画的里面，这语言也表现出郭鹏在绘画创作的重要框架、重要基础。它孕育了多元文化的重要元素。郭鹏的绘画通过这个水墨语言融进的东方、西方和东南亚的绘画元素，这绘画元素能够影响，也能够发挥，也能够构建当代水墨语言的未来。我祝贺郭鹏这一次水墨绘画的展览成功。水墨语言就是水墨精神，这就是郭鹏向大家说的语言。谢谢大家。非常感谢林博士专业而深刻的艺术评论。现在有请墨语新水墨艺术个人画展的作者郭鹏先生致辞。
尊敬的贵宾、朋友们、艺术同道们，大家好，我是郭鹏。经过一年多的准备工作，今天我40岁后的个人水墨画展《墨雨》终于可以跟大家见面了。首先，我想感谢韵美术馆陈永安先生、饶韵芝女士夫妇的大力推荐，给我这么好的一个机会和场地来实现我多年来的梦想。这次展出的作品大部分是我在优雅而现代的韵美术馆创作完成的。由于有些作品尺寸非常大，韵芝馆长团队为了装潢60多幅作品、宣传等等，付出了很大的精力，谢谢他们。我要感谢新加坡南洋艺术学院的林宝德博士对我这次展览的精心策划、撰文和采访，他的艺术审美具备开阔的国际视野，谢谢。大学毕业多年以来，仍然持续关心我艺术创作的几位恩师，我的国画导师周玉峰教授，我的书法导师马世达教授、王继安教授、常汉平教授，谢谢你们。此外，我也要感谢董桥先生和米莉·卢克多女士的大力支持。最后，我要感谢我太太对我从事艺术活动的支持，她是我很好的帮手。2010年前后，我开始接触东南亚一带的画风，深受陈文熙、钟四斌、蔡宜熙等老一辈画家作品的启发，还有西方的抽象表现主义，赵无极、朱德群的抽象抒情画风对我也有启迪之功。这次画展是我10年艺术思考和笔墨实践的小结。美的语言是不分国界的，也是不分种族的，正如基督的大爱是无疆界的一样。我是一个基督徒艺术家，我愿意与你们分享美的探索、美的故事。我画的还不是很成熟，请你们一探究竟。最后，我祝大家周末愉快，身体健康，谢谢。感谢郭鹏先生引领我们走进了新水墨艺术的世界，同时恭请您首次个人随术画展在印尼成功举办。接下来有请韵美术馆董事长陈永安先生宣布墨雨新水墨艺术画展隆重开幕。我宣布韵美术馆墨雨郭鹏水墨艺术展正式开幕，欢迎大家观赏佳作，祝画展圆满成功，谢谢大家。